各位观众们，今天要来跑台服最新的这台点券 A 车西甲兽，它的特性呢是转向能力强，然后使用双喷时呢有 30% 的概率，6秒内小喷动力提升 7%， 然后基础最高速加3。那它是一台点券车，它在礼包里面获得，我们就狠狠地直接把它抽出来。来了，这台好绿，那没办法。哇塞，这个好像很可爱哦，音乐风暴法师。先不开盘，这个一定保底哦，没什么好开的。来开盘。先抽到90天还是服饰，关键性的一刻，看一下究竟这一次蓝帮还是粉红帮获胜，谁能够笑着离开这一次的点券抽奖？各位观众，哦啦哦啦哦，直接抽不赢，恭喜！再等一下，还没，别紧张，还没中，只是抽中耳饰而已。来了，究竟是谁是赢家？恭喜，是90天粉红帮大胜利！哎呀，想不到吧？哇塞，太狠啦！全新服饰，音乐风暴，这次能不能抽到永久的 A 车呢？哇塞，中啦，太爽嘞！没想到这么欧洲。那小草把它改满了，建议改一个又又又。第一个是基础最高速度小喷动力单气动力，第二个是基础动力小喷最高速度跟小喷动力，第三个呢是基础动力极速度小喷最高速度跟小喷动力。测速环节，基础双喷的速度，哇，副特性，再次好，等它特性没有。基础双喷的速度呢是 247.1，然后 WCW 290.9， 然后 CWW 是 308.6， 特性会加3的速度， WCWW 313，好，特性会加3。我们看一下它的转向呢，它的转向没有问题啊，没有 bug 啊，很好，好吧，没有问题。这转向呢，小草认证的全满转向优质。小喷时间呢，大概0.67，差不多0.67啊，正常的小喷时间。好，就到了11C 的环节啦，各位 C 起来。蓝色，特性有输的时候，其实感觉还蛮舒服的。哦，这转向很好。哇，刚要是深蓝钥匙就不会撞了。这车转向太好了。WW 哇，怕撞放掉了那个漂移，蓝色没出。好，这个车不错。哎呀哎呀，没事没事。ECU， 嗯，奇怪，主播怎么还有 ECU？嗯，不合理。好，那就跑实战，多体验一下这个车啦。我这个车其实现在跑起来，我觉得还行啊，没有不好的地方。我觉得唯一不好的地方就是它的转向太好了，气太少，不会气太少啊，气太少是因为120 FPS， 在
没有特性加成给气量的车子的时候啊，120帧跑起来的感觉都是这样。1, 2, 1, 2, 3, W, CW, W。W, C, W, W, E, C, U。 卡气，侧身，小喷 ，CW， 哎呀，啊，我点到复位。尴尬，出事了！我的复位键离我的方向键太近了。热血调一下复位键啊！可以可以可以，剩下赶快调。开嘴了，开嘴了，各位随便跑。顺侧，我这个 ECU 比路虎的快很多哎、欸。当时我没有玩到紫色的 ECU 过、啊。1, 2, 3。顺侧，35，精神胜利吧！按完不管有没有回终点，都直接按泰赛了。这个人好狠，多复位几次。哎、欸，不是哎、欸，你这个好狠哎、欸！顺侧，完了。1, 2, 3, 4。CWW 连续弹射，1, 2, 3, 4。哎呀，没有办法啦，这边这个图
后面这个会玩的、啊，没有办法领先他5秒。